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大家好，今次我哋將會介紹如何更換 Lenovo IdeaPad G5080嘅底殼。其實，當你發現底殼有損壞或者需要維修時，及早更換可以避免更多問題發生。首先，準備好你所需的工具，包括螺絲刀及撬棒。第一步，確保你嘅電腦已經關閉，同埋拔掉所有電源線和外圍設備。然後，將電腦翻轉過來，尋找底部的螺絲。通常會有幾個不同顏色嘅螺絲，記得將佢哋逐一拆出來，並小心放好，以免遺失。第二步，使用撬棒輕輕撬起底殼。喺撬起過程中，記得要均勻施力，避免用力過大導致底殼損壞。如果你發現底殼同機身黐得好緊，可以試多用一點耐心。第三步，底殼拆開後，你會見到內部組件。如果你發現有灰塵或者污垢，可以用乾淨的刷子輕輕清理，這樣可以幫助你的電腦更好地散熱，從而延長使用壽命。當然，如果你對於底殼的狀況有疑問，無妨考慮我哋提供的免費診斷服務。我哋會為你檢查電腦狀況，並提供專業建議。第四步，當你清理完成後，可以準備安裝新底殼。將新底殼對準機身，輕輕壓下去，確保所有卡扣都牢固。然後再用剛才拆下的螺絲將底殼固定好，確保每個螺絲都緊實，這樣可以確保底殼不會鬆動。最後，將電腦翻回正面，開機測試一下，確保一切正常。如果你發現任何問題，或者需要進一步維修，我哋亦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處理。記得在維修前，我哋會給你報價，讓你放心。今次嘅教學就到呢度，希望對你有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